只存在于传闻里的特殊 BOSS 啊！这趟来的太值了！来了！我终于出来了！啊！万年僵尸王竟然是个女的！还是我最喜欢的御姐！策划，我给你跪下了！就是你们放我出来的。好，为了奖励你们，就让你们成为我摆脱封印后的第一餐吧。丁，接受隐藏任务，永绝后患。任务内容：除掉万年僵尸王。任务奖励：40万经验，40级红色武器任选。任务失败，等级掉落3级。好家伙，挂掉才掉1级，这个任务失败直接掉3级，太狠了。不过惩罚中，想必奖励肯定也不会少。接了。小江江，你来的太及时了。这是我的同类。你竟敢攻击你的王，找死！我去，什么伤害啊！萝莉，持续给小江江加血，你们3个风筝他，警惕僵尸王的群体攻击。是。收到。你该死！Yes， 有用。不行，他血条太厚了，按照这个速度打，起码要打半个小时。你那儿还有多少蓝药？我来之前带了一大包呢，都啥？74个了！老大，这些药最多撑20分钟。不行，时间不够。怎么办啊，老大？只能靠这个了。我去，老大，你是奶奶吗？你什么脑回路啊！我会别的技能这事儿，不能让外人知道，明白吗？懂，我都懂。淬图之刃，血月斩！老大，我们蓝不够了，扛住才是关键。你们先别攻击了，剩下的蓝药留给萝莉。我也撑不住了。继续给小江江加血，别停。可恶！可恶！该死的凡人，竟敢趁我虚弱的时候攻击我！你们等着！丁，万年僵尸王因为刚解除封印，陷入虚弱状态，全属性减30%。啊！幸福来得太突然了。还以为他怒了，结果是怒了一下。啊？这是无效狂暴吗？小江江，加紧输出！混蛋！没想到你们竟然还在这里。这群刺客怎么阴魂不散呢？嘿嘿嘿，张天子，没想到我们会回来吧？3个没蓝的废物，一个奶妈，张天子，这下我看你怎么逃！初夜，
我这是在哪里？